问题了。在英国这个时候发生，提醒了所有相关方啊，对吧？说哎呀，这个中国的稀土很厉害，已经是不折不扣的达到了50%以上了。那如果一对我们管制，非常脑袋疼，对吧？那就要看这些地区哪些地区能够跟东方大国竞争。首先是你环保这关你得通过，对吧？然后我们最早介绍过什么呢？到了30万了，完蛋了，没讲完，那放到最后讲吧，行不行？放到最后讲吧，好吧？来，兄弟们啊，正能量漂亮屏，小心不要停，直播马上开始了啊！介绍一下今天的乌克兰，来一会儿给你们介绍啊。乌克兰今天打爆了啊，俄罗斯干爆了一个 F-16，知道不？但是他们不承认。来，兄弟们吧，正能量漂亮屏，小心不要停啊！完蛋了，又没讲完，今天又挖大坑了。对，以前咱不知道稀土这么牛啊，最近这几年才知道的。来，家人们，小心快点上了，兄弟们 ！OK 啊，无论通过热门视频、分享视频以及视频关注进入到主播直播间的各位家人们、各位老铁们、各位新朋友们、各位老朋友们，大家晚上好！聚焦国际热点，关注身边生活。大家好，这里是御林军6·1军团直播间的现场，我是大家的军团长，也是主持人苏林。每天晚上5点半准时在直播间跟大家相见，开启轻松愉快的夜晚啊！今天我们非常开心，在苏州阳澄湖的旁边啊，我们在碧波啊，碧波集团在给你们直播。然后今天呢，确实苏也是卖大闸蟹啊，也是提前跟你们讲了，因为每一年呢就有一天啊，只有一天我们卖。为什么来到这儿呢？想让大家放心，我们真正在阳澄湖，而且呢。想让大家看到阳澄湖的大闸蟹长什么样，是不是？然后就在原产地给你们直播，你们也放心，我也放心。所以今天特别想让大家啊，就是直播间咱们说几句废话，特别想让大家能把咱们的这个直播间转发出去，因为咱们直播间的消费能力非常强啊，有很多。这个高标准高要求的客户，所以说呢，你们身边有买大闸蟹的，一定要把咱们直播间转发出去。我们保真啊，阳澄湖大闸蟹，而且地板价格全网老铁们只能说啊，就是没谁了。啊，地板天花板的价格了，好不好？咱不墨迹了，今天直接开始聊。有人说为什么叫6·1军团？首先我是6月1号开的播，第二点，我希望咱们所有的御林军们，不管你们是20、30还是40、50还是60、70还是80、90，只要皱纹不长在心上，永远我们保持年轻。6·1是6·1儿童节，希望咱们永远童心未泯，保持一个对社会、对世界的一个求知欲和一个好奇心。只要有好奇心，你们就永远年轻，好不好？解释完了啊，来，废话不多说了，咱们直接开始聊了。第一个话题，家人们啊，今天早上我讲了一个话题，我不知道你们听没听，就是俄罗斯直接出动了一个苏57。今天苏57可是大宝贝儿啊，对不对？拢共就有5架，还有2架停在这个咱们远东那边，是不是？然后这离我们很近，为了保护嘛。所以说呢，今天早上的时候我讲了，说俄罗斯呢就是非常罕见的出动了苏57，叮当456干了谁呢？干了乌克兰为数不多的，总共就有2架 F-16，直接干了1架。但是乌克兰今天下午的时候就反悔了，说不认账。为什么不认账？就表示说 F-16是被自己家爱国者导弹给干的啊！这话就老成逗了。然后话音刚落的，家人们谁不乐意了呢？俄罗斯还没吱声呢，家人们老美不乐意了，直接出来了，说立马就挠挠的骂呀，就指着乌克兰鼻子骂，说什么玩意儿你啊？怎么能这样呢？说表示说 F-16这个机毁人亡啊，一定是乌克兰飞行员的问题。这不想丢脸能理解，可问题是美国这么紧张，到底是为啥呢？我据说小道消息表明啊，说这玩意儿是被人从空中击毁的，因为它那个弹射座椅呢，它有一个自动弹射系统。自动弹射系统不好使啊，就相当于是一个小型的火箭推射器那种自动弹射系统。自动弹射系统不好使，才要启动人工的弹射系统，不可能这2个系统直接都不好使的，那是不存在的。击毁人亡一定就是在空中直接被击落，直接被导弹干爆了，在空中解体才会击毁人亡，懂我的意思吧？就充其量，如果不是说你自己有问题的话啊，这个人肯定能活得下来的。这第一个事儿啊，第二个事儿，朋友们就是什么呢？哈马斯，今天早上我也讲了，说哈马斯同意停火了，对不对？但是呢，家人们啊，我就说以色列肯定得跟着宣布啊，但好多人都不信，说不可能，以色列不可能停火。你猜咋样呢？以色列紧跟着宣布了，内塔尼亚胡自己说的，已经下令同意这次巴以停火7到10天的协议。
啊，并且表示说这个停火从什么时候开始呢？3到5天之内啊就可以了，就会正式停火。那么问题来了，老铁们，这个时候以色列好不容易啊，现在美国第3艘航母啊，这个杜鲁门号马上要到中东了。为什么此时此刻以色列马上要把美国拖下水了？他怎么答应的这么爽快呢？什么目的？什么原因？对不对？这是第2个话题，家人们。那么第3个话题，兄弟们也是跟8·1有关系的。前脚咱说了，8·1已经达成那个短暂的停火协议了，对不对？然后后脚，家人们，黎巴嫩的境内啊，黎巴嫩本来我说黎巴嫩真主党马上休息一会儿，伊拉克这个大兄弟第3梯队就要上了，但是说时迟那时快啊，休息没2天刺挠了，知道吧？难受了，就吃饭睡觉打豆豆，豆豆打不成闹心了，怎么回事呢？8·1停火之后。后脚黎巴嫩境内直接叮当456干出来12枚的弹道导弹，干啥来了？直接把以色列2大机场全给你干了，还差点把运货的有一个是美军的 C-13运输机直接给你干报废。这是什么意思？难道黎巴嫩真主党这是要挑衅以色列要单挑吗？哎，这是第3件事了吧？还有事儿呢，你们别着急呀。这第4个事儿也是跟谁有关呢？跟中东有关，兄弟们啊！美军连续2天出事，被干爆了3架飞机了，中东干爆2架，然后在俄罗斯被干爆了1架，对不对？昨天刚炸完1架飞机在中东嘛，今天无人机又被黎巴嫩给干爆了。那么兄弟们，问题来了，真主党怎么做的？怎么做到的？突然间就有能力应对美军的无人机。你们要知道，为什么这个事儿非常的这个绕脑袋？为什么这件事要当成新闻呢？黎巴嫩的防空系统非常薄弱。你看啊，就是前一段时间，包括前几次的中东战争，包括黎以战争，以色列怎么干的？他是完全依靠空中优势，完全依靠着黎巴嫩非常薄弱的防空系统，直接去干空袭啊扫射呀，直接干黎巴嫩。所以说，黎巴嫩突然间干爆了一个美国的无人机，这件事就蹊跷了。怎么干的？怎么就突然能够干了美军的无人机了呢？这第5条新闻了。然后老铁们，前天的时候，我跟大家说了，说日本呢，粮食没了，大米没了，海鲜卖不了，对吧？没有了。那么大米呢，这个又不够吃，整个货架全部都空了。一袋大米，老铁们，现在涨价涨飞了啊，涨到15块钱1斤，是2年以来最大的涨幅。包括韩国也是嘛，啊，闹饥荒，1颗白菜37块钱啊，整的被逼无奈了，上咱家山东啊，进了得我们150吨的这个螃蟹去了。哎呦我的妈，150吨的白菜。然后现在日本呢也想在咱们黑龙江买大米，知道吧？然后咱们就卖不卖这个不一定。然后有老铁就说了，说如果要是1斤30多块钱100来块钱，咱可以卖它。那么老铁们啊，就现在呢。整个咱说到日本了呢，就是大阪的官员啊，就请求这个粮库放粮。那问题来了，好端端的咱们就说日本和韩国为啥爆发粮食危机？你们有没有考虑过这事儿？日本自己说因为它地震啊，因为它海啸，因为呢就是60年以来没有过这么大规格的海啸，包括自然灾害，那个什么气象局啊，包括自然灾害局啊，都给他们警告了，说60来级的大台风啊，老铁们。所以说呢，日本现在为了防御啊，但是呢，家人们你们直接连着看，日本又造了个巡逻舰，你们都知道吧？大规格的呀，3万吨的呀，家人们，那怎么上万吨的？上万吨就是一个小型的军舰了，是不是？所以说他这个用心不良啊。那么今天老铁们啊，咱们就是说今天晚上这个信息非常有意思了。昨天咱们不是刚讲嘛，就是这个乌克兰的这个 F-16啊，被俄军的苏57呢一发空导弹叮当456给手杀了，啊，直接手杀了。然后呢，就本来我寻思这个事儿也没啥可说的了，美西方给乌克兰提供这一批 F-16，就是马上要淘汰的版本，再加什么对手是苏57呀，苏57该咋说不咋说，这个隐身能力确实没有什么 F-35包括那个歼20好，但是苏57它该咋说它是个5代机，对不对？5代机把 F-16，而且是马上淘汰的 F-16干爆了，那也不算太丢人。但是老铁们，我万万没有想到什么事儿呢？人家乌克兰压根儿接受不了，那美西方更是接受不了。所以说今天早上起来我一看消息啊，先是乌克兰国防部直接公布了一个消息，说你别让他瞎咧咧，别让他瞎传了，俺们的 F-16被打爆是没错，但是 F-16不可能是被俄军击落的，而是什么呢？就是我们那个爱国者操作员嘛，小学生整错了，就操作员那个系统发生错误了，最后一个大导弹是爱国者把 F-16叮当456给干爆了。
哎，这话一说出来，兄弟们，你们知道我想到啥了吗？就是前2天啊，刚出过一模一样的事儿。你们记不记得在中东，以色列有一个军舰，就在地中海上北下南左西右东东边那边了，在那个黎巴嫩和以色列旁边啊，西海岸那块，直接让黎巴嫩给干了。黎巴嫩拿弹直接把以色列军舰给炸了，以色列打死不承认呐，兄弟们，害怕自己是只纸老虎，这个壳让人给戳破了，所以说这个以色列宁愿说自己的铁穹防空导弹碎片把这个军舰给炸了，也不愿意承认是真主党炸的。结果兄弟们，这一顿操作猛如虎，反而是让以军这边感到非常之心寒。而这次兄弟们乌克兰这个操作，你们看是不是一模一样？而且我跟你们讲，这次事儿还离谱他妈给离谱开了个门呐！离谱到家了。美国人一看乌克兰这个傻狍子，他居然说是爱国者防空导弹击落的。当时就不淡定了，俄罗斯还没说啥呢，美国直接挠一下窜起来了。为什么呢？兄弟们，爱国者导弹有一个系统叫做敌我识别系统，有没有知道的？而 F-16是什么一个牌面啊？它是美军现役的装备啊，对不对？就这个东西，你别说不小心了，咱就说故意对着 F-16发射，那到跟前了，爱国者得吧嗒跪下，知道吧？绕个弯都得过去。怎么可能是爱国者把 F-16给干落的呢？所以说这个乌克兰前脚解释完后脚美国人直接上听了，直接急眼了，说你别让他给我扯淡这次 F-16被打爆，飞行员当场都嘎了，那这不可能是爱国者干爆的，对吧？肯定是你乌克兰飞行员你太拉胯了，出现操作失误了，所以才导致机毁人亡的。家人们，你们信吗？你们信的给我扣波1，不信的给我扣波2。来，兄弟们，现在有3个选项。第一个选项，俄罗斯空中干爆 F-16，选1；第二个，乌克兰飞行员操作失误导致机毁人亡，选2；第3个，老铁们，选 C 选3是怎么选的呢？是美国的爱国者防空导弹把美国的 F-16叮当456给干爆了，选3；认为是苏干的，给我选4老铁们，4就别选了我不可能是我干的。所以说家人们我跟你说为什么？你看大家都选1，为什么呢？你要知道家人们，这个爱国者防空导弹刚才我说了是有敌我识别系统的，但是你说飞行员会不会出现失误然后把它给干爆了呢？也不会。刚才我也说了，飞行员那个座椅弹射系统，即使它的技术不成熟它有个自动弹射，就飞机出现事故的时候呢，它有个自动弹射系统就跟火箭那个助推器一样。如果这玩意儿坏了，家人们，它可以手动操作弹射。如果出现机毁人亡，一定是在空中直接爆炸死亡解体。懂我的意思吧？虽然也是解释但是很明显，美国人这个别扣4了，怎么可能是我呢？对不对那虽然有这个解释但是咱接着讲很明显说美国人这个证明了乌克兰在说谎嘛，而且呢，这个理由呢还比较扯淡。而在一边看戏，俄罗斯直接就笑屁了。今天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直接就出来讲话了说什么呢？说乌克兰和美国之所以这么解释，就是不让我们飞行员拿到击落 F-16的1500万的奖金。至于这个传了1年多灭俄的神器水平就是个垃圾。这家伙给美国包括乌克兰，哎呦我一顿埋汰呀，埋汰都埋汰稀了。但是你真别说，就这个嘲讽还非常到位。不过玩笑归玩笑，家人们，今天最新的消息来了。最新的消息从这才刚刚开始由于这次 F-16进攻俄罗斯本土途中不是被干了吗？而俄罗斯也没啥太大的反应所以说呢，8月30号，俄罗斯也没报，美国也没报这个事儿。然后在8月30号，也就是今天嘛，美国已经对北约发出了最新的命令。怎么个事儿呢，家人们？那就是要把大批量的 F-16战斗机直接干到乌克兰。原来是不敢，现在是被逼的并且要协助乌克兰建造专门给 F-16使用的跑道。虽然说这次 F-16刚进场都没发威呢，直接被干了，但是现在家人们，乌克兰手里面毕竟是只有2架。如果按美国人说的，北约老铁们开始把大批量的老旧的 F-16直接送到乌克兰手里面，你还真别说，就这个事儿，虽然在战场上起不到决定性的作用，但是真够普大帝脑袋嗡嗡疼一段时间了。有人说为什么呢？首先家人们， F-16进入到乌克兰之后
他的任务是非常清楚的，他的定位也是非常明确的，那就是什么呢？协助乌克兰直接袭击俄罗斯本土的目标，因为他是具有远程作战体系包括能力的，懂我的意思吧？他的作战半径非常广泛。其次，北约这边老旧的 F-16，说实话，嘎嘎一嘎斯多，太多了。现在美国人还提出了一个要求，要把 F-16送给乌克兰，啊，就卖给他那个最先进的，不是说老旧的，老旧的是送的，然后要卖给他的是最先进的美国的 F-16，知道吧？都给他。你说这帮欧洲大傻子他能不兴奋吗？然后就嘎嘎给乌克兰送无人机呀，对不对？那保守估计啊，家人们，如果这事成真了，在10月份之前，现在是9月份，马上到9月份了，1个月的时间，在10月份之前，乌克兰最起码能收到30架战斗机，而俄罗斯手里的苏57战斗机，家人们怎么说呢？俄罗斯说是啊，24年年底就能部署一个中队，一个中队多少架多少人，你们可以在公屏上扣一扣，好吧？但是老铁们，俄罗斯这个情况熟悉一点的老铁都知道，24年年底这个任务真是完不成啊，完成非常非常艰难，反正我认为它完不成。而且这也就意味着什么呢？俄军现在能用的苏57战斗机最多不超过5架呀，朋友们。最多不超过5架。那这种情况之下，如果乌克兰真就是30多架 F-16轮流偷袭，那俄罗斯绝对得有一次或者几次百密一疏的，然后被猛干啊，狠狠搞出一个大新闻，然后兄弟们，美国和乌克兰的目的就此达成了。你们可能会说了，俄军还有苏35呢，还有苏27呢，还有米格31这些战斗机呢，这些不顶事儿吗？是，老铁们，的确有。但是这些战斗机顶不顶事儿也顶点事儿，但如果你想完全压制住 F-16啊，除非俄军直接把配套的作战系统都给解决了。什么意思呢？就是预警机你得有，侦察机你也得有，电子战机你得全部都安排上。哎，这样的话呢，还能试着用这些3代机来解决问题。要不然咱说句实话，白扯啊，白扯。可问题是什么呢？俄罗斯从开战到现在，电子战机炸了2架了，朋友们。侦察机炸了2架了，兄弟们，还有个部署在白俄罗斯的都被炸了，根本就没多少战斗机和那个侦察机了，俄罗斯都拿不出来呀，所以我才会说这个事儿啊，如果真是像美国说的一样，美国打开 F-16去往乌克兰的大门啊，然后共同北约合起来偷着摸的给乌克兰建这个 F-16的跑道。接下来对俄罗斯的防空，包括俄罗斯国内领域的防御体系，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现在就看普大帝准备怎么解决了。反正输，老铁们肯定是不会的，因为什么呢？30来架 F-16，家人们，你就想让大俄输掉，不可能，知道吗？不可能的，改变不了战局整个的走向和趋势。但是兄弟们，想赢的话也是惨胜，付出的东西非常多。知道吧？这是俄乌的情况。那么说完这个啊，今天最劲爆的消息、最离谱的消息就来了。我们换下一话题，中东的话题。我知道你们都等着呢，对吧？中东今天出大事儿，什么事儿老离谱了？我估计你们还没看到这新闻呢，因为我比你们早半天啊。早上直播的时候，好多人问了，就好多人没看到。但是呢，早上我讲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新闻，什么事儿呢？就是哈马斯同意停火了。这事儿知道不？知道老铁们给我扣波1来。哈马斯停火这个事儿知道的给我扣波1，同意停火了。当时有观众就讲话了，说哈马斯同意停火没用，以色列不可能答应。对吧？说内塔尼亚胡还得趁着这个节骨眼儿，美军战斗机好不容易被击落了，而且谁干的，咱们不明则已啊，对不对？为什么？俄罗斯蒙圈了，伊朗蒙圈了，叙利亚蒙圈了，也门胡塞武装蒙圈了，黎巴嫩真主党蒙圈了，都不是他们干的。那么请问了，不是这些国家干的，谁干的？那毋庸置疑就是以色列呀。所以说以色列都恨不得咬牙切齿把美国的战斗机在中东领空给干爆了，他会趁着这个节骨眼就同意停火吗？对不对？他不得逼着美国下场吗？但是老铁们啊，你们分析的对，但是我还是坚持我自己的观点。这次家人们，以色列肯定会答应。结果早上我刚预测完，好家伙，今天下午2点多钟啊，我在躺着呢，参考消息直接发了一篇报道，说以色列现在果断接受停火7到10天。有人说好事儿啊，对不对？我跟你说未必。停火的开始时间说就在这3、2天了。那么说到这，老铁是就要问了，说现在什么个情况？中东要熄火啊？中东打不起来了？这巴以停火了？
也门胡塞武装今天早上我也讲了，他们也说了，在红海停战了。为啥停战呢？简单回顾一下，就是因为红海那边呢有一个商船直接漏油了啊！那个商船一漏油，整个红海那水面全是汽油啊，全是那个大石油。也门胡塞武装这边解决不了啊，说3个大导弹干的。当时也门胡塞武装也懵了，说我没干。你们猜这是谁干的？家人们，据我小道消息估计是美国干的。当时美国直接就跟也门说，咱俩先停战啊，我帮你把这个石油给处理了。也门胡塞武装被逼无奈，说在红海停战了。再加上什么呢？哈梅内伊放话要重启伊核谈判，是不是就意味着中东这边事儿要结束啊？有很多老铁就纳闷了，是不是？这是要结束咋的？打不起来了？我们等着这瓜子都买好了。哎呀，老铁们，你可真别说啊！如果这样的话，虽然说没能把美国人干翻，但是没有发生大战，说到底是个好事儿，对吧？但问题就出在这儿了，兄弟们。这哈马斯前脚宣布答应停火，伊朗革命卫队总司令二话没说，直接一个电话给黎巴嫩真主党干过去了。咋说的呢？说老弟呀，说现在呢，以色列虽然还没表态，但是以色列肯定得答应停火。所以我作为大哥，我讲2句，说你的任务呢，你才刚刚开始，这几天，这个说就到你发挥的时候了，千万不能让以色列趁着停火这个期间得到物资。今天早上我讲的时候，我也说了，为什么以色列会在这个节骨眼上接受停火，你们知道不？因为这一轮黎巴嫩叮当456干得太狠了，以色列基本上打没了，包括经济，包括军火，包括人员，几乎都打没了，所以他也需要这个7到10天的时间来补充自己的库存，补充自己的体力，所以说他才接受的停火，懂我的概念不？另外老铁们，他把那个约旦和西岸都给干了，加沙干不过，干了约旦和西岸，什么概念？就是打你的消停，你别嘚瑟，我要接受停火，你也接受停火，咱俩缓一缓，都缓个7到10天，这个时间，都这个补充能量。所以说，伊朗这边直接给黎巴嫩真主党干过去一句话，说老弟，千万不能让他得到东西，停火就10天呢，他得到补给就废了。黎巴嫩真主党一听这话，当时有点小牢骚了，说想咋哥咋又是我呢？前2天不是你说的让我跟以色列和解吗？你这不啪啪打我脸吗？说不追究暗杀跟轰炸的事儿了吗？那这一次你说我再干他，我再出手，那以色列肯定猛干我呀，那肯定报复我呀，对不对？然后以色列伊朗的革命卫队总司令呢，立马就讲话了，说老弟，我知道你啥意思啊，我知道你什么意思，你不就想让我跟你一起出手吗？没问题呀，说你别着急。说完之后，兄弟们，就在今天，伊朗革命卫队去了3个团的兵力，往黎巴嫩直接从伊拉克干到黎巴嫩境内了。这边伊朗3个团到了之后，二话没说，1秒钟没耽误，直接把衣服一脱，直接把真主党军装叭一穿，不等真主党的部队出手呢，直接12枚弹道导弹对着以色列有一个机场，有一个空军基地，叮当456一顿干。虽然说老铁们以色列也拦了8枚，就拦了8枚，你们没听错啊，直接12枚拦了8枚，4枚也够老呛了，剩余的4枚结实把以色列这2个机场全给你干烂桃子了。但按道理来说以色列的空军基地包括机场被炸烂乎了，炸好几次了，而且还是被不同人炸的，像什么伊朗像什么黎巴嫩真主党也门胡塞武装对不对？甚至是伊拉克的反美武装全都干过，其实早就习惯了，对不对？再加上现在以色列也马上都跟哈马斯签署这个停火协议了一签呢就是7到10天这个协议，它是最需要时间补充精力的才对。结果这次的轰炸直接出大事了，朋友们，猜什么事儿？这次从黎巴嫩发射的12枚弹道导弹打击以色列机场的时候，啥事儿呢？美军有6架 C-13运输机刚离开，你们没听错，就是美军运输机刚走，这地方叭就被干了。那你们想，这美军 C-13运输机去以色列干啥去了？干啥去了，兄弟们？溜达去了，旅游去了？那不可能啊！你们猜猜来，运输机 C-13大量的运输机干啥去了？好几架，直接去以色列，刚走就被干了。人家黎巴嫩人也奸呐，不炸你美军，我说不过去，对不对？我干你什么呢？就干你 C-13到以色列运输的武器，包括弹药补给。什么概念？这
这批武器弹药还在刚卸货在机场呢，行李没拉出来，没上转盘呢，叭给炸了，直接被黎巴嫩执政党给炸的毛都没有了，炸掉一半还多。而且家人们，最关键的是什么呢？这次啊，家人们，导弹袭击那真就是差那么一点点，就把美军的 C-13运输机也给炸烂桃子了。你说美国人能忍不？吓死了！昨天上午刚被干了一架战斗机呀，那个 A10吗？对吧？攻击机吗？转头自己运输机 C-13也没多少架，差点就被炸了。你这骑人脑袋上厕所啊！所以说美国人当时那叫一个生气，那叫一个窝火，那叫一个你太憋屈了。而以色列呢，那就更不用说了，你这武器装备，兄弟们，以色列求爷爷告奶奶，等的猴都急了，等的屁股都红了，才等过来这个援助。而且兄弟们，美国人送那可不是免费送，可不是零元购啊，那花钱的呀，那是，而且花钱美国人都不愿意给，那是内塔尼亚胡舔个脸，拜托犹太财团发的威，贷了款了100来个亿的美元买的，结果放以色列屁股没坐热乎呢，叮当456被干了，被干一半。你说以色列不生气，他能行吗？对不对？所以说家人们啊，就这次的事儿发生之后，美军参联会主席布朗还不在以色列呢吗？这哥们儿二话没说，哎，不在约旦呢啊，二话没说，从约旦一脚油门干到以色列了，然后就找这个小胡子讲话，说去边打去吧，是可忍孰不可忍呐，孰不可忍，你大爷我忍不了了，是吧？直接不忍了，说这么的，老弟你别哭啊，你擦干眼泪，男儿有泪不轻弹，是不是？我现在我就申请，趁着巴以停火，还有也门胡塞武装给我停手这段时间，你真的老弟，咱俩合计伙把黎巴嫩给灭了。内塔尼亚胡一听，立马一个字儿，大哥，行啊，直接行。于是就这么的，美军12架战斗机从伊拉克阿萨德美军基地直接起飞了，仅剩的12架，其余的都被干了。12架战斗机从伊拉克阿萨德空军基地直接起飞，奔着黎巴嫩一顿挠挠冲刺啊！而以色列呢，也直接起飞了21架战斗机，打算跟美国人一起行动，猛猛干一次黎巴嫩。按理来说，老铁们啊，按理来说，之前美以轰炸黎巴嫩，那跟逛公园没啥区别，主打的就是一个轻轻松松加愉快。毕竟什么事儿呢？黎巴嫩这边没啥防空能力，咱刚才都说了，对吧？而且也没有战斗机这种能够进行空战的武器，黎巴嫩不存在，知道吧？而且打以色列火箭弹就够了，所以说这次美以压根儿没多想，只有美军他是专门绕过了叙利亚的空域，别的防御措施压根儿没有。但是朋友们，出大事了！今天这个新闻你们到现在没看着呢，明天你们一定能看着。听我讲啊，到了美军12架，以色列21架战斗机，一共加起来是34架战斗机，老铁们干到黎巴嫩领空，开始轰炸之后啊，怪事就来了。由于这次美国跟以色列打算对黎巴嫩真主党这次干啥去了？斩首去了，精确斩首行动，所以说基本上没带航空炸弹，清一色的是高精度的精确制导武器，懂我的意思吗？感谢刘老汉啊！结果朋友们、兄弟们，34架战斗机，30多枚精确制导的弹道导弹啊，不是精确制导导弹，对着黎巴嫩首都叮当456一顿大辣片的小辣条，你猜咋着了？莫名其妙，世界就是这么神奇，怎么的了？全部失控。30枚精确制导的导弹全部失控，吓人不？原本要炸了黎巴嫩市区的目标，最后居然全在黎巴嫩郊区给干了，给炸了。除了炸断几棵树，炸死了几个鸟啊，引发了周围不小的火灾，别的效果可以说毛也没有。美国当时都蒙圈了，都石化了，以色列都不会说话了。直接就眼看美国通过那个卫星图啊，这边发现这个情况之后，哎呦我挠喊说赶紧给我停，别炸了别炸了，说坏了啊，别发导弹了，那全浪费钱呐，一个导弹好几百万美元呐，
说赶紧给我查怎么个事儿啊，赶紧解决问题，完了再出手。说完之后呢，以色列和美军，你猜咋了？说机不行，派人吧，是不是啊？直接派人了。话说里外里是400多个经过严格训练的特种小队，400个人啊，400来个人，通过什么方式呢？说空降，直接通过空降的方式，400多个人直接杀进了黎巴嫩境内。说白了，有人说这个新闻啊，我们看这个别的网络说这400个人是精确斩首的，不是。这400多个人是敢死队儿，干啥呢？就是要找到这个秘密武器，给它破坏了，破坏黎巴嫩境内现在存在的秘密武器，能够去干扰他们这个整个美国和以色列这个空军的啊、导弹的啊、电子战系统，给它灭了。结果老铁们，等这400多个人落地之后，直接蒙圈，直接傻眼。咋回事呢？所有人无一例外啊，人刚落地，刚到黎巴嫩境内啊，所有人无线电电话全都中断，手里面对讲机也好，只要你带电的全都不好使，全都滋啦滋啦那声，电流声，那咋办呢？这美军带头指挥官二话没说呀，直接把耳麦一扔，说去他大爷的吧！啊，不是呸啊，怎么骂人呢？说赶紧的，直接听我口令，听我手语指挥，哭我就指挥你们。说这儿干扰绝对强啊，说明什么好事啊？说明咱们一下就找着干扰源在哪儿了，对吧？说完之后，兄弟们，搞笑他妈给搞笑开门的事来了，兄弟们，离得近能听出400人呐，朋友们，最远的都100米了。那后面哥们儿，你别说听啥声了，你这嘴嘎没嘎巴都不知道。然后这个美军指挥官一着急，心想说了，那就像报数似的呗，传递消息呗。结果这招更二，最后把这个美军的指挥官给逼的呀，往石头上一站，扯脖子就喊说：“听我指挥，分散去找干扰源啊！”好了，老铁们，嘿嘿，400个人都听见了。但是呢，黎巴嫩真主党他也听见了。然后兄弟们，悲催他妈给悲催开门，悲催到家的事儿就出现了。还不等这个美军指挥官说下一句话呢，嘣一声枪响，直接倒地，就跟那个熟了的西瓜叭就开花了，直接裂了大脑袋，直接四面八方到处都是阻击枪啊，叮当四五六，哒哒哒哒一顿干。兄弟们不夸张讲，不吹也不黑，5分钟，就5分钟时间，400来个人剩了200个人还不到。而且最关键的是，美军别忘了，美国和以色列大兵一起来的呀，美国派出去了80多号人呢，老铁们全死，基本上全都死了，剩余的人得亏是跑得快。但是家人们，我说了吗？剩了将近不到200人，对吧？以色列特种兵一寻思说，就这么回去了，这回去咋解释啊？这美国人都死了，我说啥都不好使的。于是以色列这边指挥官啊，直接讲话了，说什么呢？对方肯定想不到我们能杀回去，灯下黑这个道理你们懂不？啊，说我们往里跑，往出跑更危险，反而我们杀回去安全。而且肯定他们这边黎巴嫩啊会在黎以边境这边设埋伏我们，所以现在最安全的办法，杀他个回马枪，把黎巴嫩真主党这个秘密武器给干了，我们就是英雄。哎，结果兄弟们这话一说出去，以色列士兵听完之后撒丫子就跑路啊，最后只有大概40来个人留下来了啊。那人少其实也挺好的，毕竟没有通信工具嘛，人多了容易传错呀指令啊。结果现实情况朋友们恰恰相反，跑路的以军抢了几辆车之后，那是一路狂奔带闪电，直接干到了以色列境内。而杀回马枪这帮哥们儿呢，还没出手呢，直接让人给叭抓住枪杆子，40来个人一下死了一半，剩下的人目前啊，我开播之前看了一下，全被俘虏了。这给以色列不是黎巴嫩这边笑的呀，转头就把这事给曝光出来了啊，曝光了。然后美国人心里哎呦我老闹心了，又不服又来气，派出去怎么着呢？说不行，我们还得看看，那你剩20个人我们得救回来吧。我们那80个美国人到底在哪儿呢？不知道，知道吧？到底在哪儿呢？不知道，死了多少人也不知道，剩了多少人也不知道，怎么整呢？你得查呀。于是呢，就派无人机，派了一架无人机去查，
去侦查，结果刚到地方，朋友们咋回事了？咋回事了？信号叭就中断了，直接丢了，无人机的控制权也直接被抢走了。哎，甚至黎巴嫩这边还试图逆向追踪呢，要找到控制这架无人机的美军基地在哪儿，都给你全歼了，吓得老美，哎呦我天哪，赶紧主动切断所有的联系。怎么说呢？跑路回去的这些以色列士兵，虽然暂时没有消息，但是咱就说啊，临阵脱逃，而且跟你出去的80个美军全死了，他们跑回去这种情况能有好果子吃吗？对吧？能有好结果吗？那以色列就不叫以色列了。同意我这个观点的兄弟们，给我扣波1，好不好？怎么说这招，老铁们啊，可以说是让美国现在非常难受啊，难受死了。为什么呢？就像我之前说的一样，伊朗一招跟美国人认怂，就相当于是单方面切断了他跟小弟的联系了，对不对？现在抵抗之狐这帮人，朋友们啊，再怎么对美国跟以色列下手，人伊朗就那么一句话，我管不住了。因为什么呢？因为我跟你认怂了，我小弟都不认我了，对不对？再说朋友们啊，原本只是给伊朗一个人好处就够了，对不对？就能去打翻反美武装这个情况，现在老铁们也不存在了，懂我的意思吧？现在他让哈马斯停火，就得给哈马斯好处。哎，你让也门停手，也得给也门送一大把的钱。完事儿之后呢，也门拿着美国给的钱，转头买武器，直接干爆美军航母。你说兄弟们，是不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离谱到家了，对不对？而且家人们，现在最关键的什么呢？对，美狗太多了啊！现在最关键的是，除了哈马斯，还有黎巴嫩真主党，对不对？还有伊拉克反美武装，几十支小分队呢。他美国人怎么办呢？对吧？美国人怎么办？所以要是给钱就能解决，他美国人还真想去拿钱消灾。但问题是什么呢？现在黎巴嫩压根儿不给美国这个面子，对着美国叮当456就拿开你的臭钱，我干的就是你小弟，我干的就是你，对不对老铁们？所以说现在整个的局势中东全部沸沸，包括沙特，朋友们，沙特、约旦、埃及，你们以为没有事儿吗？他们都在布局，他们都在观望，包括土耳其，家人们。今天家人们，土耳其直接就干了库尔德武装的这个分子，而且家人们啊，土耳其的无人机在整个伊拉克的领空直接被干爆2架，土耳其的无人机直接被干爆2架，土耳其干啥去的？帮美国的军机去挡灾的，结果没挡了，美国 F-16彻底被干废，A10彻底被干废，土耳其2架无人机也直接被干废。中东整个情况，朋友们，现在非常之危险，懂我的意思吧？所以说啊，大战在即，我们还是要去讲的。中东这个地方永远是能给我们提供新闻的地方。